Hello，我是仓鼠三哥，我是你们的仓鼠三哥。有的小可爱在私信里面问我，养仓鼠气味大吗？我现在就来采访一下傻姑娘，请问养你气味大吗？若大，你请下去。这是很多铲屎官啊，就是养仓鼠不肯面对的一个现实，就是养仓鼠确实会气味很大。你像我们这种养久的啊，对这种气味都已经习惯了。所以说就不会感觉到气味大了，这是一种自欺欺人。因为气味大，所以说我们要经常清理笼子啊，也会用木屑去臭味的木屑来当垫料，来掩盖一下仓鼠的气味。我们养仓鼠肯定会要接受它这些缺点啊。让我闻一下，没有味道，嘿嘿。算了，太服了，帮你吧。那大家闻一下，仓鼠有没有味道？是不是没有味道？自欺欺人，就是它味道你已经习惯了，它就是觉得没有味道了。但是有些不养仓鼠，它一闻就能闻得到。我爸就说我满屋子都是仓鼠味，但是我却闻不到，因为我已经习惯了。希望对小可爱有所解答，我们下期再见。